两名男子在街头大打出手，短裤男拿锯子挥砍，长裤男也不甘示弱，拿出甩棍反击，双方互不相让。债务纠纷引爆冲突，远景获报甘地现场，看到黑衣男子的手满是伤痕，血流不止。就两个人好像手都有拿东西，然后后面我看到警车好像就来了。凌晨三点多，新北市三峡恩主公医院附近传出激烈争吵，警方调查，双方是今年三月透过朋友认识。22岁游行男子之前是厨师，目前无业，没想到28岁阳性男子从上个月开始陆续跟对方借钱，前前后后借了16万，这回把游行债主约出来，公称要先还10万块，却只带了一把锯子在身上。双方相约见面还钱，但欠钱的人却没把钱带出来，双方爆发冲突，从超商一路吵到路中央。双方虽经送医后均无生命危险，且互不提出伤害告诉，本所仍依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家暴行于人，依法就办。为了钱，好朋友反目成仇，明明没有准备好要还债，这回大半夜竟然带着锯子把对方约出来谈判，以为一切 OK， 没想到对方早有防范，当场被 KO。 TV 黄建国、陈冠宇，你接什么报道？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